大家好，我是董振龙。那这里呢，我要来示范一下，当别人用 FB Mail 呢订阅你的脸书电子报的时候，当他发通知的时候，你要怎么取消这个通知？也就是说呢，相当于是退订电子报的意思。OK，那这里呢，我有一则呢，使用 FB Mail 他发的通知。那现在脸书呢，其实有一个很方便的功能，就是在右上角，你可以看到这边，它。这边有显示标示为已读，然后在下面有个叉叉关闭，所以其实你只要点击，只要你的粉丝点击的关闭，然后呢再确定呢关闭，这样子呢，它就显示说你将不会收到呢这个粉丝页的通知。OK，那接下来呢，这个粉丝呢还有两个选择，他想说啊，我可以取消删除，OK，那我就可以复原，你们看啊，这样就复原了，所以呢。我再示范一次哦。那他如果呢，他点击这个保持开启，那这样子也没事。但是如果他真要退订你的通知啊，他可以按关闭，然后呢这样子。但是呢，如果他真的觉得呢，你发的通知常常是垃圾讯息，那他甚至可以检举这个是垃圾讯息应用程式。就是如果呢，你有太多的粉丝呢做这个动作，你的 APP 也就是应用程式，有可能就被脸书封掉。这个我们有说过，脸书对 APP 的管制是很严格，因为 APP 发通知的数量是没有上限的，不管是数十万的人订阅的 APP，脸书都没有收你任何费用，这个是很不可思议的。但是呢，也因为这样子啊，为了避免呢有一些不孝的脸书行销的业者呢。去滥用这个功能，所以他们也附赠了这个检举垃圾讯息的这个功能。OK，所以呢，你要很注意的去发这些讯息的时候，不要让你的粉丝认为这个是垃圾讯息这样子。OK，那我可以取消这样子。OK，所以呢，基本上就是这样子，很简单。